萝卜，天然清热化痰，止咳良方。白萝卜作为一种广受欢迎的蔬菜，在中医学中被广泛用于治疗咳嗽和呼吸道问题。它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纤维，这些成分赋予了白萝卜出色的清热解毒、化痰止咳的功效，成为许多人选择的自然疗法。首先，白萝卜中的维生素 C 是一种重要的抗氧化剂，能够增强免疫系统，提高身体对抗感染的能力。当身体受到感染或受到刺激时，免疫系统可能会受到抑制，容易引起咳嗽等呼吸道问题。摄取足够的维生素 C 可以帮助加强免疫系统，从而减少咳嗽的发生和严重程度。其次，白萝卜中的纤维能够促进肠道蠕动，帮助排出体内积聚的痰液。在中医理论中，咳嗽常与痰火有关，而白萝卜正是一种化痰的食材，能够促进呼吸道痰液的排出，减少痰液在呼吸道中的积聚，从而减轻咳嗽的症状。此外，白萝卜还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，能够清除体内的有害物质，减少病毒和细菌的侵害，从而减轻喉咙的疼痛感。白萝卜可以煮汤或生吃，具有不同的功效。煮汤时，白萝卜的营养成分能够充分释放，同时汤水的温热还可以舒缓喉咙的不适，促进痰液排出。生吃时，则能够最大程度地保留其中的营养成分，尤其是维生素 C 和纤维，对于促进消化和营养吸收更为有利。总的来说，白萝卜作为一种天然的咳嗽疗法，因其清热解毒、化痰止咳的功效，被广泛认为是一种安全有效的选择。无论是煮汤还是生吃，都可以帮助缓解咳嗽和促进痰液排出，是许多人在面对咳嗽问题时的首选之一。导致咳嗽的原因有很多种，如呼吸道感染、过敏、哮喘、肺病、吸烟、药物副作用、空气污染、心理因素等等引起的问题。所以我们都需要得在日积月累的平时生活中，全方位来呵护我们的身体健康。在追求健康的道路上，除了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外，调整饮食和心态也是很重要的。当我们生病时，可以反思自己在饮食和生活方面的不足，并努力改善。当身体发烧感冒时，我们需要给予自己足够的时间和信心来康复。自然规律是我们身体自带的免疫系统，这意味着康复可能需要一段时间，而不是急于求成、过度依赖药物。通常情况下，大多数感冒在1周左右会有所好转。古人常说，药补不如食补，食补不如神补，强调饮食对于养生的重要性。食物中的营养成分可以更有效地滋补身体，提高抗病毒能力，防止病毒入侵体内。除了饮食，古人更注重培养心灵和精神层面的修养，通过冥想、静坐、养神等方法，保持内心的宁静和平衡，可以获得更深层次的养生效果。提升免疫力是预防感冒的关键，而如何提升免疫力则是重要的手段。我们可以积极参加体育运动、步行，走进大自然，欣赏美丽的风景，放松心情。古人讲究动姿健身，生活在于情理。在安神方面，学习乐器、打坐、书画琴棋等，用心在食疗、神疗上下功夫。这2个关键点能保健身体，保障免疫力，抛开百病缠身的困扰。我们都不能忽视了上天赋予给人类更多的疗愈身心的天然力量，以及各种症状预防的潜在性。大家可以查看本频道中的播放列表栏目 Playlists， 或者点开以下文字区的链接了解更多。将古人养生之道融入在现实生活中，最佳的心态应对外界的压力和挑战，从而减少焦虑和困扰。乐观的心态有助于良好的气血运行，健康的精神状态是拥有健康身体的基石。祝愿大家活出健康自然美，